走楼梯了。啊！你！ 需要救护车支援，亚当大道43号吊客单位前来支援。蝙蝠侠，派遣小组取消支援，救护车就行了。啊！啊！ 你打不赢我的。上一次我还留尊严给你，现在我要摘下你的面具，打碎你其他的骨头。 之后一定会气炸的。我想到阻止他的办法了，不过得把他引出蝙蝠洞。要我怎么做？也许你可以拖住他。
蝙蝠侠。要不要延后倒数呢？绝对不要。穿着铁冠的男人不可能打赢钢铁战士，可以让大家分心的话更好。按照原定计划进行。我知道迪丽拉，我不是因为好看才拿的，我要里面的工具。我看看。我去找猎物的时候，这个派得上用场。没想到你还有保全系统，查不到猫女的身份吗？我们必须增加人手，就等这只猫女愚蠢的找上门来吧。去帮我找龙牙过来。他怎么可能打开我的腰带？一定是我摔下来的时候摔坏了腰带的锁。看来这个坏女人还真是狡猾，很难对付呢。我必须找到这只猫，免得她用我的万能腰带做坏事。好哎。快点关掉蝙蝠电脑的备用传送器。这应该就是你说的备用传送器了吧，少爷。快点，快动啊。好吧，这个有什么用呢？天灵灵，地灵灵。快点，拆掉所有设备里的蝙蝠电脑接收器，免得它。哦，这真是见鬼了。真不敢相信，他偷看你的脸，这种做法很逊呢。他只是想告诉我，他要找我就一定找得到。这场较力，我想扳回一城。是新的科技实验室吗？帅哎！玩得开心吗？开心极了。看来你很忙，路西斯。你说要有准备，免得外星人又入侵地球。这还只是原型而已，不过我们有进展了。哇，这一定是给我的吧？是喷射背包吧？拜托，是喷射背包。喷射背包兼火箭发射器。好喂。我知道你不是来参观的，
怎么了？帮我把礼物包起来，用铅。太迷人了。你在看什么啊？大都会市。那些是什么啊？超音速干扰流，这个特殊卫星能侦测比音速还快的东西。通常侦测到的是喷射飞机，不过在大都会市，这些几乎都是超人留下的。这是过去两天来他去过的地方。还真是会跑呢。那是什么地方？星球日报。路易斯·里恩工作的地方，听说超人喜欢他，不过也太常去了吧。他常去的地方不只有那里。快点起来啊，蝙蝠侠！我不可能让你这么轻轻松松就死掉。希望你喜欢肉饼游戏，让我来示范吧。看懂了没有，蝙蝠侠，你死了以后就没有人可以阻止我在高森市作威作福了。你忘了还有蝙蝠女那个小不点，要是她敢来挡路，我会送她去地狱陪你的。呸呸！好了，你该去敲钟了。哇哇！小男孩急，只是暖身。好了，我有力气了。小丑，你完蛋了。又是你。好女孩，见招。蝙蝠侠，回力棒，试过了，没有用。等等。蝙蝠侠瞄准小丑的注射器，他一定是想要以智取胜。抱歉了，蝙蝠侠，只有最强的人才能存活。对不起啊，有人在求我把它打成破铜烂铁。我太小了，小丑，你摸不到我。我还是比你强壮，但是比不过我。恶霸，我们来玩一个游戏，我叫他
必输无疑的游戏。红色按钮已经和你的蝙蝠波连线，按下去之后，高三市所有的人都会知道你的真实身份。蓝色按钮连线的装置机关一旦启动之后，你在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朋友就会死去。按下红色按钮就可以拯救你的管家，但是会暴露你的秘密身份。按下蓝色按钮就能保住你的秘密，却会失去你的朋友。所以请你做出选择，而且要快一点，因为等到这座沙漏漏光了，两者都不保。高森是需要蝙蝠侠，你没有管家可以再找。少爷，我做出决定了。我两样都不选。我早就料想到了，所以就先帮你设计出第三个最好玩的选项。你可能会很想知道我如何发现你的秘密的，真的非常容易。我利用的是大家都能轻易获得的资讯，我开始从高三市75832名男性一一筛检。蝙蝠侠可能的年纪是18到36岁，不符合这项要求的先删去。再比对身体状况的医疗记录，再比对税务资料，找出拥有万贯家财可投下巨资创造酷炫科技的人。不过解开谜底的真正关键是在于删除那些没有动机想要成为蝙蝠侠的人。毕竟每个伟大的英雄一定有出身之处，等到高三市最终极的犯罪天才城市比对所有的资料后，答案就非常明显了。布鲁斯·韦恩，死去的汤马斯和玛莎·韦恩的儿子。好了，布鲁斯·韦恩，你不需要再隐藏真实身份了。佩服，你得到所有答案了，戴夫。有个例外，每个伟大超级罪犯也都有出身之处，你的是什么？出身之处？我掉进有毒化学液体中。那是小丑。我的身体变形了。不对，我失去了家族遗产。极冻人、企鹅。我是利用疗养院当作掩护的疯狂心理学家。那是史传奇教授，你的创造者。你记不得出身之处是因为那并不存在，你只是个电脑程式。可是我是高三市最终极的犯罪天才程式，我会计算所有的可能性。我怎么可能没有计算到这一点？你可能没有出身之处，却有葬身之处。